好，各位同学好，今天老师要讲的是音效，音效的设定跟音效的裁切的地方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在音效这里，猫咪这里打开，本身它就是有声音。好，那老师把这声音调小一点。哦，它本身会有声音。那这个声音呢，你可以从这里去搜寻，你找要适合，比如说动物的音效，比如说，哦，这是猫，这是狗，这是狗的声音。好，那我们可以控制一下这声音的大小在哪里呢？这边响亮是变大声，然后轻柔是变小声，它会越来越小声。那你还可以做什么？比如说反转，声音倒着播就比较奇怪，好，对不对？好，那除了这个以外，那你可以加上背景的声音哦。老师，那我这里有背景的声音吗？这里循环，好，就这里，这里会有这个背景的声音，你可以加进来，这里。那怎么做呢？进到这边音效这里打开来，你可以播放某某音效这里。好，那请注意哦，这个音效假设有这么长，你按这个音效是会从这边开始播。假设你播到一半又再按一下，它又会从头播。那跟这个积木不一样，播放某某音效直到底。那这个是什么意思？他一定会把这首歌从头到尾播完，再回来播。所以呢，你现在看，老师弄了2个音效。假设我用重复执行给大家看，重复执行给大家看。好，如果我今天播的是这个，它会这样，它就会声音卡住了。可是呢，因为它会一直从头播它的第一小节，好，那这个呢，它会重复回来。好，它会把歌播完，再回来第2遍。好，歌播完再第2遍，效果是不一样的。这样同学了解吗？好，那再来，如果家里有麦克风的，可以打开这边自己录音，比如说到这里，喂，像我这边麦克风是正常的，我这边录下去，比如说举光国小，好，停止它。那这个中间就是举光国小这几个音，我看举光。好，那这边举光举从这里，所以前面是杂音。后面也是杂音，举光国小，我不看。举光国小，好，假设好了，是不是储存？它就只裁切这个声音。这样同学有看到吗？这边举光国小，那它的名字叫 recording 的地方，你可以自己改哈，改名字就叫 JGES。这里，所以比如说你要播举光国小的声音的时候，你是不是就可以播这里？这个播放打开来。举光国小，它就会这样播。举光国小，举光，对不对？看一下音效，这边有看到啊？那这边可以停播大家的音效啊，声音可以怎么样？变大声、变小声，负的是变小声。那你可以固定，好，音高啊，它这个可以设定音高，老师没有做过，好，看一下，再听听看。那这里呢？举光国小。好，对，我的声音就变得比较奇怪，同学有看到吗？那如果设成0呢？举光国小哦，那负的呢？我看一下，蛮特别，老师很少看到。好，设成负的，播播看。哦，声音非常低沉，所以透过这个音高也是个蛮有趣的设定哦。好，那你说老师，那我声音到底多高多低？这里可以打勾勾，你可以观察一下这里。好，比如说我设成音量，哦，它只能设计音量啊，这里控制音量的大小声。所以音量在哪里呢？这个音量改变的地方，这个。要变90了，80、70，有看到哈？声音的大小声，那你可以正常，好，到这边可以看，最多就是100，最多就是100。好，记得这个音高有高低，好，音高有高低，那供同学练习看看咯。好，那声音的地方老师就讲完咯。